大家午安。午安。Good evening。Good evening。Konnichiwa。Konnichiwa。台北市吼，农业局安尼，即个在规矩礼仪吼，爱英语，啊个北京语，啊个台语有无吼？啊，我讲讲台语，台语安怎讲？台语安怎讲？会讲好。午安，你可能是安尼吼，好啦，拢好啦，大家平安就好啦。头一样先来大家介绍，我四平哦，咧彭建瑞，我是中央参议员，我是参议员，民众议员，我中央参议员彭建瑞哦。伫个即每礼拜三台北秋，暗时啊六点至八点，有即个台湾国际地位管理广场，你有了解管理，无了解管理，欢迎你来分享。啊，若带新朋友来学习。啊！大家来探讨，有利公利，无利无利，大家来讲法利，来讲法利如何好？我伫个即条在细个甲大个，我是新得来，我还记啊。但是细细个甲大个我亲捌看二二八哦，庆祝。我亲捌大个哦，我捌看个时阵，毋是二二八事件，另外二二八事件，啊，毋是即条在要互人庆祝个对象哦，是干来去围观去看个呢？按照庆祝条件，我也亲捌。所以也是呢，别说那个台湾，我一块讲台湾咯，是按照咱吼，这人爱因来，爱是呢来个咧多少啊？一路几万钱，台湾人无钱，啊一路钱，以前那有钱，哎那是不要钱，起码在了解讲，伊哩那是难民呐，我是难民，我那嘛不要讲我是难民，最近呐，那嘛不要讲伊那有咧流亡部队，起码在三公桥咧难民流亡部队。啊，到即摆为止，我先讲结尾。甲台湾一块的时阵，才实在拢唱了了。到即摆为止哦，我定伫个班游的时阵咧讲笑话。去食饭转来吼，啊头到尾吼，正边倒边，规个路的大楼拢国民党的人诶，毋是大三代或者富二代，啊嘛是伊国民党才富起来哦，才四二代。所以说讲未了话题，我若讲到这个时阵，我就规百个字。细啊，伊出来看到遮二二八事件，佮看到阮老爸，阮一个土地卖水讲换54千种啦。伊个土地卖即马30亿啦，伊人老爸卖5000公，啊，我细囡仔就知影，因为阮老爸莫足个钱先做，拢会讲英格兰国，英格兰国，一输英格兰国一发疯，那要照即马1万换1块。那100块等于讲400万，一输先做400万，一块土地去干了换50输，然后3500减租，我讲头家袂拢非常清楚。啊，即个上重要就是啥呢？即摆才了解，先来探讨。台湾400万年啊，现在台湾已经有600万年了啦。400万年来到即摆，台湾农业互人外来的政权伫统治。做了上帝恶事的就是李成功，李成功来台湾台西为甚物做呐？即个号做林玛丽，即个号做马改平的。伊的时阵发现是一检验，伊用在规个形势个规个科学特技，讲咱台湾人有90%拢计是皮包做的啦。咱的这手拢有纹，这个皮包做的记号。咱的脚趾甲这拢有记号。啊，你若要去即个号做？DNA 伊专门伫遐咧验，拢总无爱28000块，还是38000块，当然是28000块的款。国家有这个这款的补助1万块，家己的存款10万块的款，你就会了解你的祖先是啥物啦。所以说，咱们虽然南来南往的，虽然一直咧追究这个时候，搁在对法律哦，伫落去研究，但是咱非常的可怜。400万年来，我外来政权在管，不然多少？朝咱老皮包做的，啊，高山做的，嘉南地区之后，在嘉南地区，在嘉义，甲之后在台南，这所在拢皮包的。以前讲来，所有的这些在管的传落来，下一段兵马老的拢跌下，大家拢有惨哦，伊拢分出去，干来伊那都臭，安尼就干，这条在资源那里就土地咯，都去用清了了。刷落去的时阵，拿来拿来的时阵，去补到国民党，我已经挂了。我知影的时阵，讲哦，啊，这条台湾，你著来到地安尼，人太死真侪人。刷落去的时阵，我上帝一直的时阵，上帝向伊就是阮的面头前的厝哦，
这个地罗镜，我拢叫罗切啊，罗切啊，台台湾大虾的啦。什么时阵风叫伊啊，全部该怎啊切无？死死啊切无，要休息啊，无拢无。细汉就算对国民党一百票，哦，来开始遮侪人，搁抢遮侪人来使使。所以拿来拿大，我也好奇。刚我养好身体，永远会顺哦。我第一届二零一一年，才去第一环路的时阵，才去看到台湾民众。第一条路你们哪看台湾民众？你哪看有？因为你那路爱翻墙，你路爱跨网，你才看有。但是说那那是新闻，你也看无，拢叫抗议。但是台湾民众的网站，这是美国的，我真是有在去查出来的了。啊，翻译台湾的一下。原来是日本天皇的，后影哦，我虽然我是日本人的，我的名号咧欠食的，啊，你阿个时阵都啥？这个我非管你咯，美国少年有影拢阿国啊，他说虽然就知我阿国啊阿国啊，哪来哪话的时阵，台湾就是这个做美国少年，我是咧卖车，我十外岁就捌车就会晓，对车都真有兴趣，二十岁开始就会晓呢，我车会我有十八路执照啦。你准备到家，扛水家，你要是那塞车塞车，那会会因为为呢？介绍人啊，开始二十块，我就找这个这一块，你都美股过分了。美股过分了，那个所有的什么，看到白白家里大老板了，因老爸就是专门做我的生意，我可以所有这天母啦、台中牛康坊啦、水南啦，所有美国的阿多的这条在厝，我大家努力，宿舍我大家努力。伊拢计从打电，所有出拢打电，直接无得破美金无开。我开机去了，做贵人海关那路转来，我直接赚两百块。啊，我袂出本钱，啊，伊袂出本钱，干那花了，啊，我伊就赚五十块美金。我用安尼接触美国阿多啊，阿多啊，伫咧台湾原来就是美国的接面，所以拿来拿花。我上台问阿多啊，就是啥物事？伫台湾所有台湾人所遭遇。一七六在红刀山红酒红酱，刷落去阿多阿拢发讲话。刚才咱听我来台湾，政府叫你拄到一句话哦，在啥？模糊政策。美国个来台湾总统在模糊政策。哦，原来就是安尼，晓得在模糊政策。我嘛也搁三位无三位出面来，我嘛唔知你阿问。结果的时阵就是啥？台湾的时阵来模糊落去，和国民党的时阵，第二个时阵都在吃，第二个咱。这个台湾，你都资源在你分配在你手，因一定都要听美国的话，听阿多的话。所以是呐，你经过我讲起嘛，甲伊咧讲讲中华台北，每六十六只会见到伊 ，F 十六个哦，那些贵呢，直接我们几多贵啦？五十九亿的导游，六十六只都三千九百亿，一只 F 三十五上新的哦，一只才偌多钱啦？一只甲一亿，一亿内就代表三十亿。好的话，一亿三千万代表三十九万。好的来 ，CD 有这个最新的设备，一只一万，一亿八千万，都代表五十四万。咱一只旧的迄款，你都见到你上大个来讲买五十九亿，哎，原因在倒位？所以莫怪哦，第二个，因伫你的经过甲咱接触的，咱农业都要安怎？爱红尘，爱恶事，所以原来国民党你今天就拄啊一日恶事，开始的时阵甲即卖做串门，串门你也是恶事，我讲着串门，互你听，你就正气。你今仔日的时阵，足侪人唔知吼，恁下午开始听头一遍，我足早就伫你咧讲，大家是讲哦，串门是真好。今仔日的时阵，即落个民进党无机会欠人的钱。伊安尼用台湾来解决，我讲你听，你是一个正气啦，用农业买一个民进党会好啊会好，我想管你听有无？无敢管哦，这鬼事无敢管哦。今仔日说了你个台币，台币讲，大家赞助你，买了台湾新开始，大家票给你，最爽哦！你敢看一票三十块啦，所有出来转来，你敢看太划算了，是不是正气？所以我来的时候，我会当了解就是我已经大人了，知影大人哦，知影哦。原来伊伫台湾咧交谈安尼是，美国知唔知嘛？知啦，拢一点点。美国个人讲，伫台湾伊人大多就是战争，即美国讲的哦。结果也是咱中国话啦，好，台独就是战争，讲起讲好，美国爽的。
啊，过来达成因的目的。我们就是最讨厌就是台独，所以意思呢，别台湾，因这么好在讲，定做对来，但是呀，你是讲的是咱中国来寄来犀牛，咱来报纸，大家吼一直在报啥呢？报讲这人已经搞上去了，祸心内是歪用，报来安怎伊是假象？我咧骗笑，我无讲骗笑，我心话来是讲骗笑。迄目的的是呢，大家在甲俄罗斯心内唔是啦。伊穿的中国甲起落做伊的布衣，连个三年啊，翘去，伊的照常下迄个号码啥？伊迄退休金啊，是退伍金啊，是啥物？拢计多年半身对不对？所以八几落百人啦，因为伊一个人加有收入。伊喺中国，伊的三年亲，还是五年亲？啊，香港是五年亲哦，都会使来甲伊亲的。来甲伊亲，即个佫收入怎样呢？佮即个三年亲过来伊亲哦，接落两百几人有啊？你有那个事？所以我啊，会晓死的第一条就是哦，原来中国即摆来台湾，爱从来渗透。所以伊就是抄，伊要抄克里米亚，伊就是从来老要选举。因拢唔敢同意，唔敢讲九二共识，一日后才咧讲九二共识，人讲伊都无票啊，啊，即摆唔是啦，为伊都无票，伊都哪甲你讲的？因为这人侪咯，一个老兵活到八十外哦，啊，搁咧娶某，一个老兵都甲死个，即落在中国部落个，有斗阵无斗阵，另外就是事，反正命下无一个中国里来。什么人啊？上什么人？中国个阿会使来移亲的啦？啊，人咧讲骗笑，阿是安怎？啊，暴露记录是安怎要来移亲？啊，伊个中国个囝来移亲，啊，伊中国迄个阿来亲囝移亲，咱对不对？安尼是就拿来拿出就几落百啦。我这个无了解的时阵，我在对这法律的时阵，这三台湾民政府连主席对我开始了，我知道咯，惊是对，所以恭喜大家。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那咱今日七节落来呢？恁来个家，恁的时阵呢？这个好在为人，人要避着人，不超过二零一一年就来了呢。所以也说呢，人要避着，早来个晚来另外一回事。来得巧，今麦要七节，今麦就是这个好在什么？美国来甲咱邀请，你们会等下我来讲。咱离开这个难过，咱美国为什么敢邀请？咱也是来自高会，也是了这个人才高会，咱的供应链的高会，咱拢参加，以前咱什么拢参加。即嘛问题就是咱台湾要安怎把这个合作关系拽来挂出去，真不好。我今天要讲的就是，咱因为要切一个小种种的这迹象，都、就是美国总统川普。台湾七零年被压制的，所以雷根时代一桩政策，一桩政策是啥物啊？一桩政策是台湾一个，即落说一桩政策，台湾无中国，中国无台湾，台湾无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无台湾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即摆美国即摆来开始来建立落去，一桩政策开始也是那个台湾无 PRC，PRC 无台湾，台湾无 ROC，ROC 无台湾，伊人怎啊在搞咧？所以也是呢，川普这帮人买六十九只，六十六只，最后才见到伊微盘，甲前几日佫买十外亿，一美金二十外亿的超级战车，啊，甲也是呢，最后这帮人微盘，结果呢，唔是为了买，也是为啥？所以美国爱搞啥？搞这恶事，啊，都爱搞啥？不好，因为别人爱爱不好爱，所以所有出来拢计是超的，开啥钱？开咱台湾的钱。那今天无啥目的，甲我有时阵就是知影，第一中国翻墙，我今天拼起来，我来加入台湾民进党，我来加入台湾民进党，我无啥诉求，我干那我有生之年我起码，我来台湾民进党就真欢喜啊，因为我甲我的心情改变，我希望台湾也是甲我同款改变，你的心情若改变落去哦，啊你就要选地台的来台湾民进党先入去。会跟他讲，你干核心嘛是安怎？哎呦，我在教所有的相机，你来的时候叫伊相机，啊，他困的。另外就是我来讲，那问题是你在台湾面前，这个是会予咱台湾几落百年来，咱怎啊开始要执政，予咱的囡仔，即落在跟人全世界平等有条件，跟人平等民主自由，大概即落在何在利益，咱拢有。
结果的时阵，之前拢无，无咱今仔台湾有政府，咱有行这条路，咱有，有咱会得到。这个就是啥？台湾国际地位要正常化。这个秘书长的理想还是咱的理想。来，咱为什么要求？咱目标就是要安心，改变咱台湾人文明。所以我都目睭看到了，最近美国白宫来甲咱邀请，我看讲邀请夫人，夫人袂当去，无要紧。咱有一个叫做孙龙威，咱有代表去。指挥了啦，邓海之啦，咱有足侪好消息，因为伊已经来接触咱。搁再一人接了这番，又接了这班农。班农这人是啥物？是接接了这番，又以前甲川普交好个。你要川普的时阵，专家邀请伊去做顾问。结果的时阵，做顾问的出去哦，一官，只有这只，有一官，叫官衔低的哦，做起来是真不方便。尾啊，船的时阵，官衔提掉。伊出去专门咧找啥啦？专门咧找政府以外为个反对党的啥咯？安尼，我才俄罗斯啦，啊俄罗斯川普足有头壳个。伊前几届欧盟吼，拢总有28个，即落个成员哦，成员国有13个是成员欧盟哦，但是无法度要脱离也袂使脱离个，但是无介意的时阵，即落个共识。无解就是啦，肯定老建无肯定这欧盟，结果伊也去炒啊，这东西，所以这种对方，你罗美国川普算威弱弱的惊。今天咱们就看到了，伊专门在前线党外就对了。哦，咱刚才讲党外，这是咱台湾人在讲，什么是党外？国民党以外就是党外，政府以外、体制以外就是叫做党外。所以那个对付中国以外是啥？反中的呢？伊嘛是啦，反华啦，伊讲啥反共的啦，反共产党的啦，结果伊去找啥物啦？找这郭文贵，郭文贵他头干一个，因安尼就是脱离这个官方的官衔，就是川普可以无罪化，伊去找出来啦，一得到的，所有甲国外的资料提供给川普，所以这人就是啦，我著真有份，这人咱来邀请伊来请咱台湾政府，因为去日本。去11天演讲九天，台湾哦邀请伊哦，尾下时阵敢若受中国的影响，也是转了，转甲大取消，无伊来台湾请啥啊？请陈水扁，伊来台湾请李登辉，啊，你会使来请台湾政府，迄就是伊的目标，伊的目标就是伊来台湾就是要请出来，所以就来去用这个拍过来，这条单有人帮忙，这条在密室叫在。你讲你的地都接到这关，你何在讲？班农，你也是在接到这关，你在台湾，那你会切到民政府？你讲，还是哎呀，伊就是目的要切台，所以要切出来，要提啊民政府啊，看安怎，看这不是这境内，中华台湾是安怎，伊就目的就是啊，欧洲啊是监管啦，噶咱中国的时阵，伊就会切高贵啊，高贵甲一国一杀，所以呢贪污的也从这安怎的时阵独裁。哎，是咱这专制安怎的时阵，一路了解出来啊。啊，然后的时阵，人咧讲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哦，知彼知己，百战百胜。所以就是安尼才提供一寡资料给这川普。哦，台湾民政府即马足好机会了。你今仔若早一日来，咱个早一日就是这机会。哦，即马别讲直接啦，直接来切咧。咱指挥咧啦，等下咱就啥，咱个进一步是啥？但是我是真敏感的人咧。咱从顶个月开始，美国一寡记者来，即马是换 CNN 的记者来 ，ABC 的记者拢要来，什么反应？因来，你无来无是较早来，即马来办不来？你即马要来要做啥？迄嘛是的时阵，只要说因来了，已经啥全世界，连台湾的时阵已经的时阵产生一个这个现象，这个政体哦，这个这主管哦，政管要转移，转移转移起来合法的，就是台湾民政府。所以在切人的时候，被叫的时候，是不是我来了解？所以说，我来检查一条去卖，只要在计价。来台湾民政府访问，看咱的游客，伊安尼的时候，才三公，请干来叫在台湾心的，请干台湾人的一个合法的政府。伊来的时候，我来去参观的时候，各所在规划摇下勇气。结果你发现到你串门，你是串离中国，你无甲中国心，你无亲中的。是按照你的大会来临的时阵，拢计是接落这共产党。啊，卡正啊的时阵，你才向美国接落这忠实的时阵，表示你的忠诚实，
所以话你对美国的时阵，你亲美，根本你都无理，你是挂假假面具的嘛？结果来台湾，结果看咱台湾，结果所有的帅人出这哦，所有帅人的了解在换你，所有帅人的有名的诉求的，伊安尼深深感，即落底，即落底话你都感慨的时阵，转等于美国写个起来，第八张的，我咧讲你让我寄钱我办咯。所有像美国政府拢在全世界足侪几落十个国家，我若照这文章你看，即摆你过来，所以咱台湾政府即摆就是咱开始即摆要积极已经接近咯。因为是呐，你今仔美国甲中国的是呐，你的美中也是呐贸易战，啊，你咧站到位，你若卡在香港，你卡在香港，伊门也无对中国出口，你美国伊对香港出口，美国会使无？伊即摆咧前天也后日也下个那个赌注啊。所以今天我对中国出口，你对越南出口的噻，也要无个补助啊！所以对马来西亚出口也无个补助啊！对斯里兰卡出口也无个补助啊！老挝也是咱叫柬埔寨也无个补助啊！啊，搁在台湾，所以也是咱叫做进一步来切咱爱来了解，就是你那边美中贸易战你要赢，你就要了解台湾。今仔日也是咱话题是咱中国留向。无啦，我电视有啦，早起一千两百万电视另外一回事啊。问题是也是呐，最多啊，贸易和销和美国二十间，十五间就是台湾啦。啊，安尼事实是台湾来中国，无，伊另外那边中国的是伫咧设厂，拄啊是台湾出去无着，下对中国出去啦。台资是人中国人，出外是大人啊，连电啦，出外着啦，会使甲你换生意的呐。哎，再给你换五千亿的呐，换一个十五条，你连你都敲了了落去，你根本你都防御用的嘛。美国即马开始也知哦，啊，即马好，我即马是咧讲啥，我刚才咧讲对台湾民众有关的路啊。所以美国即马要来执行一中政策，必须的是来了解台湾民主主义的本质，也要掌控伊的即号在地理装备。什么？较早时候在掌控伫中华民国，即摆毋是啦，掌控伫中华人民共和国。所以即摆来选举，用中枢甲你乱。你今仔日就毋当该骂、该刺激，你今仔甲批评，马上来关心哦，是对中国来啊，甲你攻击。所以也是啦，台台湾甲即摆美国，你今仔若要贸易战，你先甲台湾签掉啦，你都要甲香港签掉啦，那香港再无签掉，袂使咧。第二。贸易战过来的时候，就有这间谍战。间谍战，伊今仔拢甲你抢。哦，我也是啊，我还甲你偷地，就有这技术。啊，我也袂挡，我也袂挡我。我出来来，我强哦，我也袂强迫你遗传，就有这技术。那美国咧欢喜就，佮我中国咧讲的，伊明仔载会使甲你换的。老天哦！换下去也是那，就是治疗这关里头，猪笼子也是那，当都 OK。你十五年来爱变成了这样市场经济哦，哦，没有问题 ，OK。你不爱收个贸易输息哦，哦，你袂使经济接到这侵略哦，啊，你袂使是拿等于你的国企企业，你来甲补助，再出去甲人竞争哦，哦。朱镕基在邓丽娘娘发电时哦，伊咧讲伊的那个逻辑啊，啊，所以啊，你安那个你当个答应人。你挂了金融挂好了，朱镕基讲出这话了，我答应你算数吗？我明天可以不可以改？那就是共产党的本质啊！所以是咱今仔日是来发扬美国，是来讲你贸易你所有的是算你违反了这条这规则。伊安那讲啦，六 T O 无讲咯，那你美国来讲，结果也是咱美国人发下是算点你。调离船，你甲伊讲的是呾，所有的是呾，对这利益是要甲两千块的时候，要甲扣25%。然后咱台湾人话，中国船开始第二答应你，第二甲买。明仔载换你个便宜有法度，美国船换两安签嘛有法度。结果人老弟要指挥着，做你娘的。我也是就是呾，来你中国来，你讲抗议你，和你十五年，你抗议六年，你有遵照贸易规则啊无？你也是那个补贴，你也是那个违反贸易的这条规则，所以也是那这帮美国怀疑，川普这样怀疑，
免阁甲伊咧对调啦。树个六个梯哦，大家看出去吼，伊就规个落叶落消落去啊，落无去啊啦。所以民国的目的未使甲中国灭灭。你家的时阵啊，该所在的时阵可以中国全部甲倒。我咧讲，保险业有1500万的利，下个台面哦，会拼对美国，会拼对欧洲，会拼对台湾来。所以啊，未使学这些，未使学倒了就对了。但是咱台湾人，我刚才讲的是有名，几啊百年来，伊咧当了秘书长，我听的时阵去接到这美国的过，传228亿过，过赢，离空，靠半年。咱开始钓一支鱼啊，这支也是美国人，个咧接到这实验。去年呐，去年哦，去年，去年年尾，去年哦，去年，咱伊就要美国开会，去做一寡正经嘛个，啊，然后去做一支鱼啊，叫咱这外交的这个，结果是咱那边搞美国人做正做去送人啦，秘书长在无意间转来，人阿那讲啊，你这个是啥？咱这个是啥？是这个在美国军事政府给咱设计的。你讲伊俩签就是美国军事政府签的啊，应该是政府签的啦。啊，你干脆做这个是啥？你啊做了转了，三个三个主要变成讲的，这个就是从空八年美国给咱设计。美国一空年开始，咱伫美国设计了在基金会，咱就设计了在啥办事处。所以咱伫个美国开始就是接办事处，甲直接甲美国接触。咱话爱公关公司个，你做政府嘛爱公关公司啊。我咱从新加坡去，咱伫个美国嘛公关公司个。所以甲美国接触，一定要透过公关公司。公关公司哦，人美国接触也真巧。伊出来设立个公关公司，拢计是 CIA 个人。结果你有啥物艰苦，你有啥物帮助，你有啥物提出来，你也老老实实讲。CIA透过美国政府，美国政府透过美国政府，台湾民众今仔日诉求，咱透过公关公司开始的时阵，美国政府开始一国一张，三个台湾。所以咱第一个，咱有专门基金，你靠现金。咱第一美国 DC， 伊原来有物件吼，成立台湾民政府，台湾政府，所以串门就要甲咱抢手袂去。所以现在正美国就是，甲咱台湾民政府就是啥？还没有这条在政治承认以前的这条在下，人咧讲黎明前的黑暗啦。所以咱即摆也挂起啊，是即摆已经咧接触咯。我讲着恁听，你有人做这条无？你若做酒的这条无？恁这拢爱去另外各州的去酒的市会，去酒的会议会，你敢会参加会议？我定后咧讲。啊！唔过，一旦你要会，无会，啥物啦？我咧讲啊，伊甲你讲好势啊。所以咱即马要进一步，啊，即都已经嘛，到我甲咱接触咯啊。无得咱就是要安尼啊。所以也是咱遐话听是，咱来去接触就是已经咱进一步。啊，到啊，话听即马来来台湾来切咧，跩记者先来，卡车因换阮来来，我用一句话咧讲。因啊，今仔日抄下晡，我咧讲这条高级班的哦。只来因的无啊无啊，因为你敢倒拍头发一个，因为绝对无啊无啊的啦。所以最近哦，咱是最名车哦。希望恁话别只名车有恁的啦，因的名哦，即款你都要到阿多啊哦。所以阿多啊，这样换成是对象，阿欧是已经变红的咯。连这条在中华台湾变人的，不如变成亲民的这条在台独的，无有台独的哦，很冤哦，这么有点了，唔敢哦。喜乐岛啦，今仔日去查个公道啊有，无去啊，就是这条在 AIB 开始伸手出来个多，所以含伊咧最当时用烧钱在个有诶，所以伊应该开股东会百外个才来三个，所以是呾全借啥物人？就是美国，啊，美国有法度对出来，有法度对接了，咧第五中队，第五中队即摆来，所有的是咱各单位无论啥，用装配，你们外头也叫掌控的，所有别几家的，你外省也叫掌控的，但是啊，八零年建国中学的，当大学的，各校的在精英都叫
吸收去，卖讲啥啦？今仔日是台积电，叫吸收400个迄款迄落高级工程师啦，搁三个迄落元老的开迄落，也叫吸收去啊。结果说呐，今年开始交易了，现在出来要比台积电更加大。那中国的是咱的国台湾一个门口，出一个罗马国家。日本伊嘛来是哦，日本四个三个咧开始的时阵，是日本天皇灭退位变先王，换伊囝德仁开始的时阵，换下时的时阵要登基，结果伊就买囝的路无同哦。所以咱拿来用，出来时阵啊，美国成就伊呗，啊，甲日本话来高啦，因有讲一句啥物话，本来迄个是无重要，一个或者啥。副财政部长，咱台湾讲财政部长是财务外省，伊只要在提议讲台湾，嘛都爱设立咱日本的台湾管理员。结果是咱掂，阿多阿你咧讲啥？但是即卖出来阿多阿就是用治疗在啥？治疗在2679年的这日本天皇，甲即卖头一个天皇生前退位了，先干闹这条代志。结果是咱就是要退位出来。换伊囝起个开始就是咩？换这条在啥？干那黑个地沟条、白条、甲铁条，即马变变做号在，即号在啥？闽南诶，即号在水堆要变国军，开始变号在周边呢，也叫做印太地区，每次安保条诶，美国拢要交到日本来实验，所以呢，台湾慢慢来啥？日本过来甲咱接触，美国也甲咱接触。伊说呐，咱会接到这个理想，咱的愿望，咱会实现。所以我就建议大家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所以咱要来迎接这条在之前，起码就说种种的专业，起码已经哦，啊，大力的为台湾来也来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从办公啊，先开台，咱开始就已经闽南话，起码说啊，过去哦，这样一个第二代就出来哦。所以这回北京给咱邀请，佫再来有足侪会，咱话二线的，佫给咱邀请，二台的佫来邀请。咱台湾已经有25个、30-30个的这个领导团队，我来再来，咱的时阵所有的想，拢的时阵要提供的，去给咱的时阵就在宣传，啊，给咱打广告。所以阵啊，就台湾这个营养不在台面上，全世界看啥？我知影，是安怎咱会互中国啊安尼欺负安尼？咱若买国际记者会，我迄阵啊20外，我就啥国际记者会，但是拢未讲，拢无，是用啊，甲拢无啦，甲我家己本身啦，几岁哦？今年2019年，2021年，即款十八九开只国际记者会，我来的话嘛，即条在大号迄记者新闻，结果是咱我暗中欢喜，来咯。已经接近了，咱就接近了。所以是呢，这条在美国开始，就要再来接下，把咱的国际组织给你邀请入去。而且去年主任是国家的哦，但是去出席中国，去出席这条在管理了中华台北，也就在川普。川普面前知啊，咱已经跟美国在接触哦。因二四年也是呢，去巴结美国，稍微经过也是答应的。较早马英九哪有答应你啊？较早换蔡英文开始哪有答应你啊？结果会惊攻击，即马来公司啦，公开啊要抢咱的后卡，要甲咱抢咱的台湾政府，甲咱台湾民政府，结果排斥。咱台湾政府、台湾民政府是咱申请，美国荷兰有这条在证明，美国甲咱答应承认咱是合法的。阿拉伯的时阵叫做伊拉克。当当时27个民政府啦，啊，咱即马一个啦，有啦，搁有一个两三个啦，台湾国啊，即只人咧收起落啦。所以这是咱美国要承认啥？27个民政府，台湾3-4个民政府要承认，要承认过来。所以咱就是承认过来。所以我对中国转来，我20年啊，我就是说咱去看着讲咱以法律的。万国公法、国际鉴定法、五金三五零条约，甲美国国内法的台湾关联法，个也是雷根时代的六个保证，甲就是六个保证，听讲讲要离婚，啊好啦，有离婚，无离婚，好啦，反正就是有跩甲咱台湾一个保障。哦，我都拿怀疑个税负就是来治台湾啦。所以咱就要从那个看，我伫个即落在
四几年的时候，我那都会晓了。五岁开始就出来，开始的时候甲读书，甲毕业，开始的时候哪来哪大，我拢我心我很震动。所以今日看看甲今仔来台湾民政府操练那个所谓 AIT， 今日甲咱的这叫 AIT 啊，哎，个 CIA 甲 FBI 拢在甲咱过，拢甲咱看哦，咱的恁的来。拢有咧甲你注意哦，拢知哦，大家也是唔知哦，因为伊袂使出名。较早的时阵就知我袂使出名，即摆我袂使出名，即无出名哦，即摆原因。较早的时阵，拢讲的时阵叫台湾，台湾是无声音的，台湾唔是主权的国家，所有美国的官员禁止跟台湾的官员见面，但是有啊无有，但是因暗中无公开。即摆唔是啦，挑工的时阵公开，不要这样，我就不知。这个我在立编辑由 AIP 的这条队，我在出席，我在讲，因为 AIP 出名，早起之后在外交部去开的，啊，赶紧我讲，报纸刚连出来，去找什么人？找徐乐道，找廖在郭背后，立编带动下，啊，报纸也订出来，所以去找这条在啥？只要咱台南还是做位嘉义，还是做位遐，或者五星级的庙，啊，给拆掉。什么人家伙？十多年都拆不了，是安怎？这么人家伙？对，吼，这么已经公开。所以现在这么就是台湾民政府受到已经美国进一步去啊。今仔日明仔载我也知，反正后个月就开始的时阵，全台湾礼拜日台湾民政府，还是邀请一些这 AIP， 所以现在咱就公开哦。咱台湾就唔免惊无人，咱就开始人无来无去。所以现在咱即马要执行，就对即马要开始。问题即马是我今仔日有一个主题，就是这个即将要真正显现总统的这气象。我即马特别介绍特别听。如果讲的是台湾的这遭遇，所以现在即马问题就对这开始。2006年，即条对关你了，即条对关你了，台湾即将要执政，即条在现在秘书长当部长。秘书长2006年3月24日，带228个去美国控股。叫台湾了，2016年17年的这这关了，咱的这严新瑞，哦，这个这另外2016年，哦啊，这另这另外是2017年啊，这另外哦，啊啊，这也是2016年，哦啊，然后啊，你带228个10月24日去美国的控股。400多年来，什么人敢对东海的政府控股？大家拢看你抬头呢。所以美国，别讲全国企业，你国家股，美国是民主的哦，无对哦。结果你国家股的时阵，发生什么代志？美国控股你换落来了，美国控股你换落来了，控股你甲换落甲过落是咱第一个，你阿在台湾哦，当然无国籍了。咱台湾有国籍无？有国籍无？无。第二件是咱台湾生活第一件无？台湾也是咱无国际社会成立的政府啦。什么人咧成立的？中华台北。什么人成立的？后是中华民国。1949年，你都变戆了啊！所以第三点，我感觉咱台湾也都生活第一政治的民族。我定来讲一个故事，就是这蔡英文。台湾台湾去为台湾吼判3个月还几个月？会使罚金的，无爱罚金关。关出来人阿问，伊讲吼，加加算几条人啊？到即马为止，有一个姓薄的，有啊无？互判3年外，有啊无？结果的时阵去讲的时阵，按照强的外劳，啊，外劳啊，入去外久出来了，入去死啦！我真是都几千万啦，唔知啊，来一几落亿啦，安尼先叫逍遥在外口。所以伊是在伫个杀掉啦，啊判偌久，啊即卖伫个外口啦，啊来做咧，一个国会议员啦，伊会助理去人收钱，啊来你讲哦，这50万是要花伊是啥？啊无证据，啊无啥体，啊做啥？甲判3年几，马上随共抓去啦。爱是咱来许个华人的许个啥物王啦，我听就明明判几年的时候，即卖已经出来了，啊你甲看。结果呢，所以这大人不落，所以这个时候看到这家，咱也欢喜。第四条就是只要在美国，而且行政单位爱主动协助外国，协助咱台湾政府。第五条，台湾在美国军事政府正面。
所以咱看赢伫个遮个时阵开始，咱伫个美国华盛顿 DC 吼，咱伫个失败输输，直接甲美国出去。所以这个机啊，就是讲，空八年二月份，甲咱设计出来，咱开始有这个机啊。这个号在亚太地区，你知道在亚太地区是哪只？这个台湾，这个美国军事政府叫咩？这个六个州，啊，这是日本机啊。好在啥？米强米削，米削就日本天皇讲的啊，咱是日本天皇的臣民啊。这是咱人卡，你若看到是号在叫在台湾政府，有无？因为你阿公在台湾民政府，台湾民政府是咱的牌，台湾政府也是咱的牌吼、哦，所以划分这条在台州，啊，这条在台湾民政府的组织是美国军事政府落的台湾民政府，司法各位来去参与甲众议台州的州长，上重要是伫个咱的参众议，台湾咱有设置了这些，设置了这台湾，也是有这基本法，台湾的公民的管理法。咱伫美国有这个号在当然伫美国，伊啊有做了，会做了吼啊！这个号在有这条路，我真敢甲人放掉。但是要上简单就看出来，台湾的法律地位是日本天皇所属的，美国占领。所以有一句话在写啦，台湾当天皇是美国的附庸子，台湾当天皇是日本天皇的拥有子。啊，俄罗斯的美国主管将领全部何在啦？将领不得移转主权，你袂使甲台湾完全变做美国第五十一州，袂使。啊，只要咱台湾政府中华民国来台湾，袂使就地合法。我先讲一下中华民国恁听，中华民国的时阵就是伫个这条在离空，诶，一九的时阵一二年开始成立的。离空你七年的时代，你有七条最关键路，酒盖是吃你和抢你。酒盖这个时代是一个龙王，酒盖是无读什么书，酒盖是一个中国的上海甲这条这，或者大学生，到底做咧抽，做咧共抢，敢若高山土匪山贼，结果的时代去抢国民党，全共占去，原来是咧什么校做校长。做落去，做甲大外先做，占了做一九二七年起来占中华民国。中华民国的时阵，做甲占了，做变作抢国民党，做了国民党才抢中华民国，变作国民党来占的来接落这样，接着中华民国接着。哎，所以说吼，无啦，你阿个是日本的时阵，你接服中国的时阵，全咧甲接落这留下中美日本的接落这些汪精卫。你若看人汪精卫，从一九零三年、零四、零五、零六、零七，就是蒋介石、汪精卫，甲这两队管理了白崇禧，甲这两队啥？这两队管理阎锡山，因在阎以下的这两队协兄协弟，当然对日本上天忠心的就是汪精卫，中华民国是日本创造的，汪精卫在做总统。你若看四个精卫。一个就是这条块国民政府，就是蒋介石。你感觉你做成这样子嘛？你是安怎要甲日本这条块宣战？你哪有资格？搁一个就是这条块山东这条块啥？这条块满洲国，溥仪做末代皇帝。搁一个就是毛泽东，毛泽东的这政治，你看根本那个小小的毛毛啊，所以是那画家是这条块美国。因为都是啥，即来咱怎啊买啊？才知。宋美龄是美国人，蒋介石这时是因翁，伊也是变做伊即嘛，伊嘛美国人。所以因为安尼，台湾的重要原来是伫个这条底下，因为有共产党伫个，美国就是要反共的。啊，就是的时阵，抓的时阵，邀请这个委托蒋介石来占领台湾，啊，要来反共。要反共大陆啊，甲统我开始就是美国讲的，你袂使反共大陆，你袂转来，因为是反共产党。美国是干呐要利用咱尔尔，无想到的是呐，只好在蒋介石伫台湾，跩开始跩端起来的时阵，跩变做啥？山贼王呐，山贼王恁知无？伫中国山贼啊，因为迄个山贼所在，因为机构有在抄山啊。来台湾，我拄着杨文山，我在草山啦，你也乌惊这个名川改杨文山。伊是伫个四川吼拍毛泽东，你无
船咧拼走伊海南岛，海南岛船拼走伊皮洋，皮洋伊挂几啊个人啊？买啊！这船八人只了这高雄去啊，问只了这管理都，伊人船啊下只了这啥？伊人船啊美国委托的这个，只了这孙立民，我也使去啊，会啊那会使。买啊！所以只了土匪就是土匪，甲孙立民甲美国报讲伊要要抢劫。美国往哪咧无插的，全可以安尼凊彩提议啦，啊无甲欠身啦，无会甲欠身啦。所以酒，即个对酒盖是对头甲变，就是罗马变盖的时阵，煞要变大块嘞。所以全咧来台北的时阵，对咧去做超山，下来又搁超山，所以才改良名山。我今仔咧讲的故事，毋是主要，就是因来开始。全咧时阵，对哦，1945年开始，无咧1949年才来吼。但是1949年以来无几个日了，1949年十月初毛泽东革命成功，转的时阵中华民国全灭亡，中华民国进行伫中国因的内战，中华民国就走路就无去啊，1945年就走了，结果1949年开始转变成流亡国家，结果民国是干老的尔啦，1979年后中美建交，就是甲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中美断交都是甲中华民国，伊当初来时阵，这条这关就是。宋书记的时候，半年啊两点，走去找这条内关，伊就酒店过的时候咧，安尼把晒老了，跌落来。天光开始的时候，专门甲这条在美国，美国一条件，你卖过反共，反共材料哦。1950年，酒店是要反共材料，你的时候就是爱行建设，十寡建设是美国援助的，不是这条在酒店过的时候，我是要得势，大家唔单只关伊就。爱领导清楚，啊！这最近哦，在九寨溪的开始来讲，穿两百万人，那才五百万人面呢，520万人，饲两百万人，过一年赚300万，另外一卖3万栋、300栋，根本就两三年就吃了了嘛。1959、1959年的时候，你无在了，我台湾比你全最海产，九寨溪是全世界海产王，你知唔知？桥的时阵，只有140几只的船啊，包括叫在俄罗斯，伊那在苏联，所以就开始是海产的，但头阿尾拢最惨的。所以买的时阵，你单单看不是白就甲看的时阵，你早叫在菲律宾的时阵，寄伊弄的时阵，为啥在在在？你因在就开始甲伊无聊，人来一礼拜两出来为啥？美国在搞台湾为啥？你做阿边啦？主要咧，我在对美国哦，进攻，用迄油弹攻势。去切掉这参详两仪的所有的八件的，将化解是将无他七件的七件的。但是1971年已经去了七条分裂了，落离2458个该划出去啊！你不准来改这1955年，你也是要输赢全部平掉。哎，这1955年你也不给说我，别台北可在想签了这台北合约，不是中华民国，不是中立这条这合约啦，不是啦，是这条这。台北条约，台北条约在1971年，日本船甲加到本岛船甲取消掉，你是一王心啊，你又是国家，唔是啥，我咧甲你签什么对？只有在中华台北，你话对关了，你要台北合约，你要在台北台北合约。所以咧，1971年落落无去啊，咱是交完咯，荷兰安尼交代，佫继续交代来个怎啊？如同秘书长安尼讲过。第二个是呢，基本上都有两个国关哦。你流亡之徒不得以就地合法，那么也算是呢，跟咱去韩国，找我找我上海，啊上海就转变韩国的。所以这条对方，例如法国，伊转流亡找伊英国，啊英国向就转变法国，无。所以是呢，这条在就地不可以合法。我现在眼睛都多。阿国啊，就是伫啊，台湾就是伫政治任命中，这个设所了，所以伫阿国啊，阿国啊，平时要办，伊签文件出来才会使办，即摆也阁无办，但是美国即只飞机哦，愈来愈大只，时机要到了嘛，安怎了解？咱开始咱要考虑啥？咱要解决了啦。最近秘书长拍拼到即摆，去年五月十三。叫我一定是来玩弄个来顺利顺顺破案。美国即卖是来开始无人告的，因看到你甲台湾民众安尼交谈，所以即卖法官安尼问安尼问，安尼搜索，所以就来不再讲这边哦，变论哦，
可能会判决啦。啊，无要紧，孙阿有罪啊，无要紧啊。反正咱这个是假设，咱等下已经美国过来了啦。因为第五中队天下如了啊，但如果啊，你提供外杀，我你讲台中的外杀，台中的外杀，中国红的来，你看台中、高雄啊，这落在嘉义啊，这落在彰化啊，拢因退役啊，啊，你讲慢慢的超可能你啊。所以现在这些美国什么台军会撤离嘞？也许我听你讲会生气，可能换来一回，只不过讲的一不说二不休，该说的脱掉。所以咱们就是讲，今仔日咱下话啦，伊用美国就是爱来切咱个，啊伊爱跟咱合作，咱无哪爱跟合作。但是秘书长时阵头阿尾我无会话，秘书长到今仔还无甲发电咧讲一句啥呢？我美国我袂使甲你讲，伊讲我袂使甲你讲，伊讲你去美国干什么啦？我都袂使甲你讲，因为啥保密条款啦。所以咱秘书长伟大伟大个啥啦？你讲你要死都无要紧啦，你改完弄甲放出去啦，完弄个就是啥物啦？地主啦，即马咧改时啦，反对时啦，变做咧过之后，咧秘书长秘书长绝对无都爱甲放啦。富人啦，完弄来爱甲放啦，好野先啦，好野有代志就。我一发电，我两千五块两起的，我要给秘书长袂使的去，啊，我厝的好野袂使的去。我讲的厝的好野，好听。板桥咱的办事处对面，迄就是保险大楼经营的，边后一个商场哦，一个你收袂啥多块啊，经营商场哦，伊人咧做沙石啊、钢筋啊，迄种一来一去的啦。因当个做珠宝行啦，所以底下咧敲足侪珠宝咧。啊，你要讲啥？我当年咪乌死去，所以有人来食完了，用我好嘢到袂使。所以就底下食，即马甲看好。你今仔日看要安怎进一步啊？美国即马开始来咯。即马咧看即个咧是啥？日本最近咧是啦，即个哪国叫我台湾管理委员会去了咧？德人伊叫我出去。伊会甲美国讲，美国即摆拢计是伫抱日本 ，F-22 个 F-35 拢互日本个是过研究过加强，所以日本个是咱若甲美国讲，美国会使袂答应。所以是咱日本就是啥，人类解放军原来涉及台湾关系个，所以是咱即摆美国，你是伫咧讲啥物啊？但是美国个时阵伫咧讲有啥啥物工作个，但煞变做啥啦？伊顶个时阵是互做宣布台湾，伊我是美国海外部队。现在才不是啦，他那时候在台湾朋友是美国的时候，这条在这条在地岛第一列地岛的土地，现在才变成啥啦？变成台湾朋友是美国未合并的土地啊！啊，那日本人才变美国人啦，那什么啦？出国那个用的护照才变成啥？美国护照，那袂使用那号在啥？你用证件了啦？啊，那你们合并台湾才变啥啦？变阿公啊！那你们变美国人？会做美国人好啊无？哦，哎，少爷，你都现在都日本人，现在做美国人好？哇、哦，你这吃好苦哩个！啊，你们有我好苦，好。这个图就是啥啦？我要甲这个图是要甲大家讲，南海。这个图，青色的对点头。13世纪，日本是全世界是海岛国家哦，掠鱼啊，一流的。船啊，一流的，那我讲咧，郑和咧下江南，刷落去这规个甲澳大利亚南海，西刷不到，南刷不到，刷落甲西鸟，伫运来门口，去甲菲律宾跩，拢计是甲澳大利亚。但是第二次世界大战放弃主权，但是啥物人咧占领美国，所以跩人美国占领，伊歪讲。结果的时阵，中国就是多咧共造岛，伊跩咧开始跩对海牙。也过落去海洋，从国际法庭就判落去，法院就是叫国际海域，你中国袂使怎样造反。所以即摆以前是甲即个中国就好恶讲，在黑潮中国美国承认伊，因为之前我们不惜战，我顶下来笑我不惜战，上简单咯。你若不惜战，我你伊也提交，你先卖接你嘛，伊也提交，你就站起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讲对不对？啊，即摆上重要。几落年前，看伊就搬出来了啦。大家你甲咱各各国，咱是一个啥物机关，家己咧发汽车牌啦。啊，就过去啊，过去看伊，看伊安怎。结果讲哦，你这客官，人家官，
你万一也不以为，唔敢讲咱台湾民政府代志啥，伊用无法可管，有无？啊，即咱过瘾啊！刷落去个啥？咱的身份证，我系过去去联络的，等下吼都变好你看，哎，这位接到是即咱台湾民政府就是安尼子，即个吼你管你都执行团队哦。啊，我前天家你有看吼？他讲多多咧，啊，多多多多不多多多的有无吼？啊，啊，这是二零一六年元旦，咱台湾民政府，咱也是那三羊开泰，开三只羊啊，啊，是那吃老的，咱一五年也是那都开始那第二老的，咱去过美国第二遍了，一六年开始那都好消息第二来咯，美国都开始要暗中拢跟秘书长暗时啊拢该联络拢一直联络，咱是伫鼓励用政治破坏这样。全世界全面反对，讲哦，你拢输人诶，你敢榨菜咯？啊，即卖咧榨，我咧无敢榨菜咯。哦，好，即卖是咱来咯，哪来是咱哪一个出来？二零一六年啦，二零一六年诶，六月初啦，五月二十诶时阵，叫蔡英文哦，好在先啦，坐喺总统府啦。我蔡英文，前圣人，当选中华民国第十四任的总统、副总统。阿公啊，有贺电无？阿公啊，讲你不是中华民国，你不是这个主权国家，你是这临时政府。你的第一任领导人就是李登辉，第二任领导人就是陈水扁，第三任领导人就是马英九，第四任领导人就是李蔡英文。这个人是美国众议院的这外交委员会的罗伊斯。外交委员会会通知台湾的平洋，不是中华民国，台湾的平洋无主权。台湾的平洋是啥啥？美国的二战领土地，把这八十八号的文提来坐专机，提来互蔡英文这张相，伊咧笑啊咧哭，悠悠笑袂落来。才做十一天尔尔，中华民国不是伊的。所以我要讲互你听哦，二空空有你咱就过赢了哦。主要开始中华民国吼，会怪会怪啦，就是怪我倒嘛无要紧啦。美国就来甲咱的三军总司令吼拢废掉，空军总司令、无海军总司令、陆军总司令、连军总司令、无海军总司令拢废掉，因就灾苦。我常咧讲台湾只旧啊拢换了了，剩错旧卡。对马英九开始讲，伊可二零一二年就起来了，会怪会怪大怪啦。甲台湾哦，输完钱啊，都输到通江哦。美国全国进一步了咩哈？全借还还国退去，借还还国退甲金子啦，国借还还国退去啦。我听是是啊，借拢美国，输拢外交军咧，全部队伍拢美国咧掌控。唔卖多我听啦，你就使甲金子就好啦。啊？无啦，要甲金子啦，拢甲金子啦。所以是那昨天是接到这款了，美国甲台湾已经什么拢无啦，搁说了台湾的遐新闻局的咧管咧了啦。昨天甲接到这行政院新闻局规条，遐行政院新闻局也无，说了遐个 NCC 啊，什么 CC 啊，对啊 ，UCC 都咧为咖啡过来 UCC。接了我单纯面临早间去甲台湾去甲对。外人咱看一个孙啊，哦，阮规规百个，所以伊换了海拢改掉，所以 NCC 出来开始才外管，啊外管就是讲伊个人赢，因为个王性较强啊，个王外讲个，所以今仔日是个聊完来个只，美国绝对会动个，个咧选举，都一说是这都无啦，只个换来起来都转咧换掉个，只落只调啊，看台湾那啥个调，啊安尼选举。今仔你若要为了台湾一桩事做，你若搁选伊安尼美国，你着家己个孙仔杀家己个，还是食香蕉他咧嘴个嘛？我讲香蕉他咧嘴，你听无？无人听无人吼，好啦。即个后底话，你着摕即张来个孙仔，化解之选一个民国又干，开始连伊也是国民党，咱变共产党，伊转变国民党，转小国民党。狐狸会是那专办会，狐狸会几落条哩啦？不是迄落在九百几个、两百几个，三中的哦，在啥？
五大弊案，全变五大弊案，台湾计算来解分。今仔日的时阵，你是一个正确的啦，无论你的威胁是进度，刷到这表的时阵，也台湾人笑了。司法改革有啊无？第一双方会说呢，我们俩司法改革六点，就会讲七点的啦。我第一有你讲的，你命较好嘞。你的时阵六点都无通的，你那七点你在讲什么？你讲啥？下下你讲我无讲。说到底哈，你这正气的呢，你这商家嘞，你要来台湾，咱俩台湾的时阵，甲出来时阵，该乌输伊的时阵，咱就损失偌济。所以你说咱都爱讲，你犯了你是总统，不是局长。台湾第一当局的局长，咱了解无？啊，那总经理也会使讲，啊，伊是朴素，伊有伊的朴素目标。这个是那总统，咱话咱讲，咱要七点就第一家咯。所以总统会出来伊也留稳住啊。所以在规国家是那在拢无机啊，阮的后生吼，准备搞反对。有时你就是那吼，在规家阮大家走去吃宵夜，对总统府门口去，我看有国旗无？无啊，他在自己外外去，自己呀呀别呀打呀的呀。啊，有啥子话你无阿无啊？啊，这相信你有哪样看？所以你那最后安怎？中华民国先死无去啊！顶那迄个机啊，一机啊，听迄个该几人输些偌几，迄机啊是偌偌几的啦。全部去无哪样讲的，这所在普利斯，这都有啦。迄机啊路吼，大便倒掉了。我第一时间的时候，我换掉的啦。换掉的太太，我找你三姑派出所去报了，报警察啦。啊，那个飞龙，那机啊，大便倒摆安尼，是大家拢不知。警察都在笑咧，笑咧。台北嘛是啊，较早机啊，咱会使搭喺涂骹，拢规天拢晒太阳诶啦。你看，啊，你机啊对不对？即可能伫中诶心态咯，就是那个中平派出所。你看有哪家伙计实诶啦，计是假诶啦，毋是咱家投诶咧。古巴你都无去，伊伊无出来叫咧，苟延残喘啦。咱就是第二级的，现在都已经都第一排出钱的。去年五月十三，甲恁交三恁怎啊，都恁好了。但是好啊，这个恁哦，有面咯啦。无台湾钱的是咱去年叫着鼻息啦。啊，即嘛四五年、四五六岁的咯，你听有？哦，好，哎，你敢那会晓发叫？哎，我是听人讲的，无讲的啦。哎，阿什么在叫我？一支单甲一支衫哦，你听。好啦，唔爱讲啦。阿你啦，你看有，这不是咱跳个豆的咧，这是实实在在的咧。还个美国的，还个刷落去是第一外国的，拢去豆阿你啦，我搁搁着你看，你看了你就知，真紧张。有，这是做的啦，移民署的啦，移民署的啦，移民署啊是顶头的是表扬十条烟雾嘛，是豆阿你啦。这不是咱家己家改的啦，这是实实在在的，千真万确的啦。安尼啊，你几贵啦？我行落来问人啦，三娘阿咧是要提烧掉，阿是要提炒？那炒的个气啊，好些好些啦。这样就是要提烧掉，不准袂使夹出来行。所以我讲这这实在事，诶诶，事件是假的。内行人看不到，看就知了。外面那玻璃在，都是那电话里看，无啦。所以是咱开始，这个就是这个，我们尝试一点些啦。这是要印刷还是当面挂？这个是要提印刷的啦。啊，别讲，外国好用安尼啦，你有哪餐厅投入啊无？欠账，中华民无去啊，那国无去啊，我在中华民建国，我在想。我告你听，你人知我告诉你听，中华民进党的建国啦，对不对？中华民呐，全部中华民国国无去啊，全部在一百零六年国庆的九月，即马伫台湾来挂哦，伊挂台湾哦，啊人会说我来去报美国哦，报 AIT 哦，伊咧用外企业过来挂，用隐私啊来挂。公开袂使，就是对外交部，外交部伊向全世界袂使，搁再一样，邮局邮局也袂使，伊会包括就发到全世界，以后会使挂。
我大家都拿来拿了解呢。但是就是那个阿哥也是咱当地台湾，就是电视面直接，所以说大家疑问就是安尼。咱来门卡，这个是引发出来的证件，台湾政府打证件，这不是假的。有好无好，另外一回事，曾经有过，就是台湾政府就是安尼，到二月初二伊安尼甲咱设计。我定下叫人过来门口，你徛过来徛去，五七十人拢会徛过来去上门口，你去叫啊。那人要来问，警察机关也好来你来看，咱这假办假啊。2016年2月份开始，那奥巴马甲咱的那七国国旗承认台湾的政府，政治也假，有无？这个是方便2月份咯吼，来面显见。秘书长阿达秘书长夫人，这真啊假？啊，迄年要真水，你可以让邀请咱啊，主办国中国在杭州了，结果把咱的出来提掉。二话计，2017年嘛，咱啊是个例子。哦，台湾西部高人，哦，台湾高人，好嘞。2017年咯，共同演讲 ，ECE 直接的主管演讲。啊！迄条我家己行地毯啦，哦，拢穿啊偌水啦。哦，即落个查甫穿咧哦，啊，佫会顺啊，佫啊招招咧，佫带。啊，查某哦，穿迄款了，敢若袂顺犀牛骨咧，啦哦，大家足水。啊，顺啊，衫咧穿啊咧足水，安尼水哦。哦，我咧行红地毯咧，对外口行了来对。今仔我要讲的是即将执政的总统即将，即将。好，即个2017年12月。台湾的政府接受了美国官方的邀请，而且正面而且，美国总统的川普解雇，要这条要就职，结果是咱来邀请，因吼讲有邀请啦，无啦，伊对面上你去的啦，你甲看哦，因伊好来哦，因手的拢摕好伊啦，敢若要入去菜市场的生意是安尼啦，啊，咱嘞，咱安尼是，这个是咱用一只乌头车。甲胡林在，只有些杀不了无，迄个表示袂啥秘密咯。结果两个是安全官员，来陪秘书长夫人入去头一个 VIP 啊是。啊，因呢，因伫个外围外口，甲老百姓最近，啊，你甲看官就知咯啊。咱是不是也是咱美国官甲咱接触，所以即马甲咱打伊啊。所以是咱在拢见，我提安个人看，你看。李杰坤呐，阿姨呢？我迄张的时候刚提交的嘛，我呐李杰李坤阿都挂完了，直接来过，拢个甲即条这保护阿无，伊7-8十万人啊，那么一个人两个啊，就100几万人的安全人员，啊你有哪甲看吼？哦，即条这款叫美国总统的就职前的时啊，台湾民政府秘书长夫人参加美国福利会。所以台湾民国联盟政府才做不到的，台湾民政府做到，台湾人你也都看不懂嘛，都是别家。哎，胡林大家真好嘞，伊也是咱别家在官员大家见面哦，私下大家是变朋友。有一个上台重要就是吼，请胡林回来吼，去做一个亚太地区的这个福利会，来请胡林当做叫做首领、做领导人。爱是咱因外来想讲的，是咱看胡林的邀请因在台湾的这个访问，因那个邀请胡林去伊那访问，哦，这几年你甲看哦，是啊，大家都变好朋友。胡林人很正好，伊也是咱除了甲官员都官员见面，啊，出的事啊，大家拢变朋友，拢会聊天开讲。哦，你有哪甲看？即个在北京遭受政治迫害，甲美国的总统川普特别的助理含遐，迄类只因咧助理，哦，第二只参加美国总统就职暗会哦，你看这官方的派哦，咱是抄因的哦，啊，一个印度裔的即条在美国人，伊的众议院即条在议员，伊也是来甲布林，伊甲布林讲一句啥？哎、欸，你后摆来，我阿刚接到这官员接触的时，你有遐人员的诉求，秘书长在咧笑的。我今仔日2006年去告就是人员啦，我咧创啥？拍拼就是人员啦。好，啊，接到这美国总统阿副总统参加了，有三十七个人家，
上个水到水啊，上个水到，甲美国的副总统官方的哦，甲美国的彭斯到底三分假分，请彭斯副总统起来这条台湾的演讲，哦，两下较济人，拢共三十四个，第一家统一游出啊，叫个国会，美国的国会第一家下面是纽约，也就是华盛顿 DC 哦，特区。副总统也加入哈，五千万台币并且挂了我们钱，他是我们彭家，你了解我哦？好，知道就好哦。好，别介说在演讲，你今天来电演讲，下骹摆两三块桌，但两块盘三块盘啦，哦，三块盘。2021、2023，那别介，我们当然唱两个中国的干爹了，一查甫甲一查某，甲咱唱好伊也是啦。啊，咱若无发觉到，你也才发觉到，无关系。看，这拢在白叫，啊，这换话说啥啦？邀请到民政府的官员对谈，96个官员来中一个，11个甲美国官员谈话，而且哦，直接出来了。我唔知别人伫倒位啦，看无啊啦。人遮多啊，通知你要出发了，迄个机啊都要摆落。我三秘书长行到遐讲都无两三句话咯，无爱前时间就 OK 了，啊就输了。哎、欸，我第一只哦，啊，不好快哦，吼，肚子大大的吼、哦，我听嘛敢讲，看我的面脉，看我的肚吼，啊，即马看我紧哦，我即马下质量在较苗条咯，你有看哦，会愈来愈会愈苗条啦吼。好，啊，即个各位门槛，哦，这人啥物人？大家在讲的是呢，咱到底美国官员是什么？秘书长外国就是外国，什么人抄袭的嘛是美国的川普总统的特别顾问呢？伊是白宫的官员呢，我讲的伊哦，你听，夫人甲官员见面上，伊伫遐演讲邀请你，我听这演讲的要卖你哦，所以这个所在，哦，这个在啥？美国的国会议员。甲行政官员、外国的官员、世界会使记者，拢总有偌济啦。已经会成了第一资料对象，在美国会成了这周围迄个所在，我咧想咧，或许会成新闻博物馆，我第一来对。第一资料对美国国会面头前尔，美国的 DC 的是啥？总叫在行政，会叫在所在，你看吼，是不是叫在开会？这是美国总统川普的特别。会过问咯吼，伊官员那个顾问咯，啊，都呀，夫人甲伊变朋友，有无？两个当面去上第一家吼，啊，你有看到这个？哦，啊，这个是那个是张同明张老师伊嘛甲伊去上，哦，啊，我上忙啊，我伫外口也搁咧接待，搁遐扛，搁遐扛啊咧，人跳了，拢入去内底咧甲伊去上，我袂晓，啊，搁再第二跳。在边啊捡肉鱼啊，你有嘛？中迄后壁迄拢伫遐捡肉鱼啊，我连捡肉鱼啊都袂晓的啦。哦，你有哪甲看吼？啊，你看，即拢计加迄款哩啰，美国的美国人互斗了第一只，外口都有闽南人，老总本来要邀请百外个，结果伊刚来500几个啦。啊，我来中市呢，我伫门口也搁坐咧位啊。哦，你看，人夫人拢计加迄。所以拢嘛咧捡肉鱼啊，有无？即拢伫遐捡肉鱼啊，即嘛捡肉鱼啊，即我咧挂街有无？你有看吼？啊，咱袂晓个，人咧拢会晓去挂街，哦，第一外口最离奇，就是林肯的这纪念馆，右边是华盛顿的纪念碑，哦，我若去华盛顿的迄个厝里去哦，啊，我若去联合国哦，因为即间即条这酒会非常的成功，大家就欢喜。走去联合国，要试看卖用咱的收入，结果是呢，这开会都要煞了有吼，啊！我听我白宫遮头前去上午，我人不是话哦，我敢袂话，是白宫的，迄太悬了啦吼。好，有咱看，你结果啊，伊袂记，最后在新闻博物馆，哦哦，哎呀，最后在看完，再是甲这两只美国看完见面呢。啊！你要上这节会会议诶，吼、哦，这就是介绍。老早有6000万人伫你看，香港啊、越南甲泰国技术甲咱播出来，全球咧播放这次的酒会，台湾民众获得空前的成功，让我们共同加油。
2017年五月十六，刷落去，有看无？联合国的发言人以不承认中华民国国教，不是即马啦，几啊年啊啦，即马是 IPO， 因为咱咱就直接吼，暂时伊也叫会使用的啦，啊，年年你来吼，开始你有哪一挂？不让大学学生和老师参访联合国拿护照被拒绝，查证人说一定要拿台胞证才能进入。中正大学师生直呼太夸张，十二号到联合国日内瓦想要参访，一行四个人拿出护照，但却被查证人员拒绝，还说台湾并不是一个国家。之后同行两人拿出护照加上国际驾照就允许进入，另外两人没有其他证件，查证人员很坚持说一定要有护照加上台胞证才能进入。我当时是用护照就可以进到联合国，所以现在突然会变成要用台胞证，对我目前来说是很不可思议的。两年前才去过联合国的民进党立委蔡益瑜，当时用护照就可以申请进入，如今却被打压。的中正大学劳工系助理教授刘黄丽娟也在脸书 po 文说，她碰巧遇到联合国欧洲总部秘书长，告诉她这件事情，但秘书长却说她爱莫能助，因为台湾不遵守一个中国政策。刘黄丽娟气愤地说，我是在跟中国发言人对话吗？是的，你可以再装睡，字句透露不满。政府应该真的要做一个非常理性跟通盘的一个思考跟检讨，不为台湾优先了。要台湾优先，外界对七月重返联合国催促声音也不断，但总统府说国安团队都还在规划中，细节不便透露。但以台湾近期不管是邦交国断交、外管遭要求改名监管，或是联合国护照遭拒事件，凸显台湾在国际生存空间打压恐怕只会越来越猛烈。
咱的修正，要你伊的会使袂使，了讲你我着提来翕相。伊提起来，我咧把咱的修正去 A I D， 讲好意思呐。你个发达面，你讲会使入去 A I D， 根本都假的，只有咧骗人。伊提本来的正嘛袂使入 A I D， 咁随便会使入。提你用我面个的修正，随便只要你另外一你干脆随便你双方会当入。所以人来用我就会输，这风水是啥？一大面少的收入，会使入去联合国。咱正的你有哪个看？这联盟啊，而且大家一记啊，有啊无？你记的时阵就是这一记啊，啊右边加落去，啊边啊一粒地球。哦，啊这大家你有目标是要去这啊？我咧面上上重要的这啊。伊甲我记一只鸡仔落去啊，我去伫咧边啊。结果我双手伸安尼，你有看无？比如你咧创啥，我你欠我五十块，哦，手伸安尼，哦，啊你看，伫咧边啊地球的地球的这一块，人家讲啊，啊伊袂当你面啊，啊佫带咧看无？不管迄里面两个另外位啊，你有看无？你把这个看咧，看咧。美国的政府发言人马金安十一号正式通知台湾民众，控告阿欧斯加 U.S.A 正式立案，开始审查。自家的法官啦，开始一判落去，反正美国放弃啊，放弃你就输了嘛。连中华民国结婚的啊三天，顶一百六礼拜，嘛变美国嘛放弃啊，放弃你就输了嘛。那赢别只啊，台湾民众有重要新闻。七月二八，但是咱美国用最美国最高的贸易双国，后面对台湾就开扣到美国安尼去控制、控制、控制啦。双国的所以，但是咱中华民国啊，用美国最高的贸易双国控制台湾就控制中华民国，委员应该国际办的，咱家己民主国际转变中华民国国际了，要控制啦，控制你就输了，来赔赔啦。你原来白人，你来，你两领收入，两领收入，你拢有这个会当接受赔偿，所以咱完全可以相信国际案件有关的赔偿，就连税务也有其他的结果。台湾民政府叫做办公室，阿尼美国老实开始，你原来股数就来了，哦，好，接着台湾民政府这九月十七，联合国大会开幕，一起期间。纽约一些这个 news people 一个看见了这些，全办的财政的公告宣布，台湾政府已经来到联合国正式用190亿国家补助。联合国开始在努力干，在努力为你嘛，所有在规划哦。台湾政府受邀联合国会议向世界强权宣扬叫的平等的尊重。哦，啊，民主努力连环号的下一个哦，这款阻拦你就看到啊，争取国际地位正当化。哦，跟这条对象，捍卫互助的本身就是收获，为台湾打开国际的视野。啊、哦，这点来讲，这大家起码拢是新闻，拢会收第一只。那么最近对台湾老百姓的惊，这条对象，要入去的时候，这条联合国的这条对象。已经里面了，四倍次哦，因为我拢提价四倍次六万哦，啊，而且后再大家看完你，已经进入联合国大会，啊，这也是呢，大家提价面头顶后边最后这关叫公会公共办事者翕相，这开会现场，我要甲大家讲，虽然我阿边也联合国咧开会也有宣布，我讲来大会就爱大赛，国家大赛，咱是国家，咱是。联合国的秘书处出来的时候，就规划敢那咱的台湾的，诶，这个信义路还有那世贸，世贸大间的大会，那是规大会咧用的。村内咱拢一间一间细间的，伊都在遐规划议题，即马来结果大家共识，转咧美国的联合国的秘书处来提供我这条线，联合国大会。规个是啦，都有安尼，这都无去安尼，大家爱了解，哦，啊，这也是啦，拢计有你讲你都，我这讲你都看完，这是做瑞士，迄可能是以后这驻瑞士的这条人员来管，哦，再见面吼，好，啊也是啦，这有在在规划前第一呢，又有第一也是啦，又有开始哦，啊，就开始有规划有，这个镜头第一安尼上哦，迄拢计有上，
工作室，底下有些小规划，你吃顿啊，咱拢有些特干，特干无咧卖哦。到全世界领袖、总统、企业家、学者、智慧的这种这些，因为你看那个，那个所谓在哦，好在那个专业的，在那块那个领导，叫那块那个领导人的那块那个好在身份，叫人那个叫特干，好。啊，这你知哦？这回伊个代表去美国，只有三天会转来，吼、哦，伊嘛若转来有好消息会甲咱报，可能咱后天派咱来就知了吼、哦。好，啊，这时呢，你看书啊会看完吼，拢盖的时候，大家拢做，这条做朋友，大家习惯的。啊，这边头先，阮就是去看纽约港嘛，看自由女神，啊，大家规头日才坐行到这家里面。我喺門口嚟食，全擺咧提出嚟，我看收就對別樣門口，即係食咯吼，即邊啊，安尼，啊，即是停車場，即是另外，嗰一撮去嘅時候，因外人入嚟吼，啊，啊，即是什麼？我都係香港吼，好，啊，即大會，即我想大賽啦，國家叫我即部嘅名咯，啊，人哋即大賽邊有助理啦、秘書啦，安尼吼，啊，所以無同款，冇嘢冇嘢啦吼，所以就係，啊。即个参加咱国奥会国际，而且效应，如何的中华民国即将结束年代了，所以即个将要结束哦。无难的，你无难的，夸人啦。我拄好讲第五中队，伊即嘛个轻装，美国全咧跨动会条，爱甲尿掉哦。好，咱国专伊个行动高会以后，美国宣布将台湾地区全部放入野柳王中，华民国的国旗下架，这令人震撼消息。台湾比例中央中华民国流亡建物即将正式被国际排除，由台湾政府接续执政。叠加的就立好，另外，川普叠加打野网页国家网页吼，对中华民国的地啊，甲下架。美国国务院的这个网站，咱这个了这奥西的国旗，该消失掉，结果全世界吼。三十几个国家随叫去，变啊无外久就六七十个国家，甲美国友好哩嘛，所以拢地下变哦啊，开始是啦，陆船啦、车陆船吼，啊，东西啊，不是这，这是那个时间啦，国台会前下宣达团有啊无，来到的，咱可能邀请伊不是啊，家己听哩，无人去发笑起来，我早起哦在中国书，美国的纽约大赛不比啊硬。啊，我听人国语啊，啊，你讲安那对啊？哎，也比较对个个，啊，我爱演讲。而自然的先达团体的中国的主力的大赛馆，这么妙休息的，你看哈，哦，对，啊，这第一案第一话，我跟你讲，而自然先达团体大陆的这样的驻美使馆，我这边的护照看出来，我听你讲，来到北通啊，我。你根本的方向不对，努力白费啊！那你努力白费，你的时间浪费啊！所以叠加，有法无？十年啦，啊，这拼命命啦，你几年哦？六七十年了啦。所以叠，这五条龙那拼命命叠，一九七六年哦。如果台湾那边要是日本天皇来拖过啦，日本输就是安尼下啦。所以今天一直要台湾独立，要独立，你家国家，你家土地，你家人民去独立嘛？啊，你在厝别人个，啊，你今天一直要独立，讲你也敢袂使？另外，因遐侪年拢未成功，咱几年，咱照讲是吼，才差十多年尔。有今天的这地步，会使讲算足紧。几落百年来拢失败，失败，互台湾互杀。咱台湾民出一笔尔尔，安个怎嘛？你甲看。哦，你即摆入来，啊，发现是就已经尝到即个号在，我叫迄个号在啥？尝到即个号在天头啦，有看啊无？啊，即个台湾死囝，淡水囝吼，边仔要要求互降鬼，毋是用马英九鬼，毋是用国民党鬼，用美国鬼。我听是怎个讲啥？好啦，百货出来演讲啦，迄个专业时阵就是用台湾出号的啦，毋是亲中的啦，是反中的啦。像大林的，那无伊出来讲，接着讲你也叫啦，即马相当难了。啊，什么人好的？美国就是用安尼啦，互你改变吼，大家不管你个，你都在去修正，即个啦。
我讲伊的时阵，只有在加加关注面头的人，伊讲的啦。这人，我听是的时阵，你欢迎门口，威罗尼啊，我来会干掉。你讲我听是的，人五千一条，合计也十条，总条，你甲看，大多数人拢条。本土只有在里面千来万哦，那都骗哦，本土啊，人迄个地，也都地里你看啦，你有嘛？因为咧就是啥，乌啥，只有在咱台湾。没有对咱联合国，是嘛？搞不通。美国搞的是不应付了大南的国策啦，阿欧西亚改变这大南的国策啦，应台湾的弟兄啦，啊！律师，别家别谈话，我家是别别电话做，爱要求别电话做，我你娘的看不到，你也是啊！你来多一家做准备报复，管他何出效，伊就是哦，狮子大开口啊！你比上来比你话做一下，跟咱淡水比，大家阿袂比较就可了无数啦。所以伊是用这些啦，海的这款的无数哦，就是去用下头像长隆的海运啦。比上这款拢几落千万、几个亿啦，无数会使摕咧十趴，会使摕咧一半啦。哎，刚刚你甲看淡水比，就是因为阿都太贵啊，伊啦。所以大家咧讲淡水比。我们咱人是咧为人类变啊，伊毋是乖哥，也毋是啥，人伊就是接受太平啦。哦，你看看，即台台面上这款娱乐介绍，你爱新娘台湾民政会介绍在台湾政府新政啊，台湾民政府国政办公室伫咧办理啊，大家拢爱三去办，即慢慢阿过来办吼。好，日本来咯，伊讲台湾无中国，中国无台湾，台湾就变成政治互咱日本台湾搞联合会。叫你社会名人做驻日本的代表，我来抓你哦！跟你不讲好，你起码在日本台湾交流会，我讲好在台湾日本交流会。结果日本讲你去跟美国讲，美国讲你咧创啥？台湾跟你也是咧政策的是哪里？你也是咧比例的，你是比例当中，你是也是咧接到咧中华民国阿欧，你不是台湾的。所以你操这日本的时候，像2020的东京奥运的，哦，因为赢台湾的，台湾怀疑啊，你也在看了我们那个台湾不是赢台湾，这算民族哦，这么着平安过日子嘛，你看，台湾就是台湾，哦，我们规则很难啊，算不起赢啊，你只能被讲中华民国，啊个中华台湾，准备改台湾的呢，哦，你看日本人用好的呢，你也签名签啊20-30万人哦，这三个。人咧讲台湾，不是伊个台湾啦。啊，是咱台湾，因为台湾，哎，你咱就是代表台湾嘛。啊，人日本就是欢迎台湾对伊啦。还有，咱咧会使伊个啦。啊，有无伫个家教书，就是无用，随三随六随到顿啊。秘书长讲话，报告大家在，俄罗斯了在下有赢，有赢，这个是伫个家个事呢啦。因后是中华大办嘛，伊警察查某、警察查某、警察徛一日，甲咱闭嘴安尼围咧，咧甲咱保护、惊护，伊管你落树丛诶，惊出来时阵，甲咱弄、甲咱斩、甲咱捏落，警察来过掉，你嘛，好少钱，我讲着你听，那你看我，嘿，你到底你是啥？台湾政府伫台湾是啥？你是啥物地位？你是啥？你咧七千诶？还是咧啥？还是你是啥？有伊讲讲诶时阵，有你讲伊讲，我看到这看到。他那是判断错误，哪能你那回来呀？不然你不好。我的话，今晚来叫那些装逼，三亿币是你叫你讲，这装逼是美国2018年美国最新的装逼。这个无啊，这是中国是，伊呢是那阿拉斯的警察都在边安尼哀嚎，让都无去管装逼，讲台湾民政府就装逼，啊，台湾民政府是啥呐？你咧讲诶，你又是承认咯？你台湾民政府嘛，所以咱咧看说明咧惊，所以我鼓励你啊，这边宾馆啦，啊啊，国光啦，跳来街边啦，伊无咧惊，无咧错，因为台湾民政府就是惊来，吓我咧，所以咱吼第一招吼，你开始就是吓我，诶，哪里经历咯？你看错了，这就是咱咧我们承认最新的2018年的装逼。对，是啦，伊咧挂着，安尼行一日两两，讲哦，台湾民政府哪有这款装备？操，咱外口你出来有看到迄蛇龙无？迄咱敢买伊无要卖人啦，无要油啦，无要插人啦。是美国 AIP 讲，你这所在爱国的就安全，
所以咱国民党挂无人诶，伊有咱个挂少些，挂些是，哦，你即个情况杀甲恁诶是哪啦？挂一个迄机啊对不对？你甲看这机啊，你讲伊是伫倒边啊正边？迄机啊我听你讲，拢啊下藏着着，但是内行诶人甲你讲啊，伊咧上变倒歹，你上会出来，美国国伊是伫一边个对，咱个正面看朝鲜，正面看朝鲜，为咱对内面国际个伊看出来，你若朝鲜个业就赢啦。啊，我袂讲啦。哦，哎，你看，我头一声，所有出来拢听，一直在伫咧讲。哎，啊嘛有这个红色线啦，无人会去伫空中咧拍啦。哦，你看那个看吼，哦，全是写了写了个多，这台湾台台边个边个遐咯。起来就起来，这插头门盖哦，再帮你关进来，再来，有钱没有？再来，这是假的，丢人啦！你看无？把面这个不是要清清彩彩，我那在看人作证，什么人讲咱看人作证？不看，那这警察拢在边仔咧过啊？三安的死，咱来这装逼，跟咱来丢人。
会使，美国必须要有这责任。伊那哩定来咧讲七千七千，甲即卖都挂无遥遥无期，到底是两字？所谓先来啊，是先爱啊。你是美国的，你是政府的，你就要爱啥？爱赞助，你就咧赞助。有哪里就该使用的方法咧？伊那哩是哪里？你就要啥？有咧责任嘛？钞票怎样？美国这么强的国王的授权权啊，都靠这条国王344票对八十一票，台湾关系法哪方面保证？这拢通过啊！你看，2018年啊，我上第一期啦，这个是这条个特殊税啦，黄锦通啦，王毅，啊，你2018年那边讲的，你讲啊，那如何执行啊？你讲完了五年也是那五亿税，再换成六百亿，我那五年也是美国刚来接触你看话。也迄个新闻，我有关的啊，大家都以为真融洽咯，所以就是迄代志，大家烦恼的。啊，最是苏黎世的人才高会，你有看哦？有那个哦，这种底下出席的啊，这底下会场的啦，结果是啊，这底下上头的呢，我第三排啦。但是你呐，所以你落去看到这个，你有看无？有啊。结果伫咧外口，即个在乱，迄厝内伫咧乱，
建山哦，进行阿妈都直接来给咱排，给咱过的，给门口过啊好。你看吼、哦，所以咱来吃感谢在建山的辛苦哦，那、啊、这就是因啦，给门口的安尼。我在想，地府中队南天的联盟向我要提到，台湾民间无以外的团队全部不起诉。一干哦，咱咧花咧一地下水一股。台北啊，一股土那一股，家里台中高雄同一股同力了，结果两件不起诉，咱也是黯然坐尽。就哦，安尼因拢请这款，但咱也较醒啦。我讲这台湾，这两个因来台湾的时阵是什么难民啊？因咱来看安尼啦，咱来去吃遍的。结果的时阵，因赚了我的金二代、金三代。因嫁出去啊，所以拢计生意把了，这富二代、企业代、第三代，即卖我在想，石油帮啦、金融帮啦、啊铁路帮啦、航空帮啦，什么拢因的因因的帮啦，拢因姓伊啦，卖油叫嘛是油气帮，你有啦吼？哦，变阿哩啦，说不出这算是难民，也另外一个算是流亡部队，来台湾是安尼啦，无收啊有啦。咱足侪土地放落去，或者本来要起这个个塑胶的大，安尼，咱拢个安尼，啊土地渐渐转变成呢，啊全部来起啦，啊全部来卖卖，大家只能讲卖几啊千万，足多人卖几条嘞，你甲看，因咧看外汇啊，但台湾咱咧起无人，来去食去去卖拢穿啊破破破咯，你甲看，即马咱即马做土地拢变成呢啦，但咱看有这个个关系咯，我无讲伊。这个囡仔若要毕业，才九十岁。1949年，美国军舰的时阵，安排载入在中华民国，而且王国的人民啊，甲流亡部队安尼来占领美国的，叫做美国，叫做美军的政府，哦，哎，而且了在台湾复员安尼是干啥嘞？大人，也真像美国人在中国人在，甲咱那大人在拢甲咱扛，甲咱水纳。现在这帮人叫来回水纳来年年打那皮尤其一年啦，年年过也是那不管，不要也是那不依法和平条出来，台湾本身统一，平常拢安尼啦。看我安尼拢往水，啊，看我往水个潜能力。不然呢，这个有这个问题咯。美国的教练，世界支持台湾无意义参加 IKO 是啥？叫这问题咯。阿泰的不叫，好在名牌我不用，因这也不用的啊。即款所以就是咱的利益战胜，啊！了依照台湾媒体甲联盟话，啊取消伊的注册，中华民国的注册已经无去啊，取消掉咧。所以伊是哪只吼？我怪有点怀疑。就像你不准咧改造台湾，你是台湾中国的中国，结果咱今仔啦出国去拢来护照拢中国的哦。这你不能说啦，我叫改回来，你大人爱想台湾，袂使想中国的。结果伊用只三去办头一个，迄阵本来出来欢笑，我想那定要甲报一张啦。了，大家三讲，咱即马台湾人出国去去外国，所有的所在拢计我在想，千万咱是台湾人，不是中国人哦。所以今天是咱爱欢喜。我咧讲不是啦，台湾民国何将天，台湾民国新人证明我咱台湾民国中国人。人伊即马你台湾对台湾中国中国已经摕第一名，欢喜啦。所以呢，这个罗伊斯，伊就是美国叫伊外交委员来通过台湾的议案，另外伊也出来宣布，这人无简单哦。啊，这也是呢，就是美国全球里边的第啥物个开始，全的去美国也是呢，全快速通关的。你起码人也统一了，你讲咧美国有先刷啥个你办入关，你全去美国全领去就好啊。所以呢，就在快速通关，哎，就是讲，咱台湾啦，中国有没有啦？所以呢，就是这比较开始，一个呢，就在统一流，有些快速通关，足侪后摆吼，迄、那个关卡辛苦咱台湾人，咱正啊，台湾人出力，毋是中华民国的人哦。好，即摆咱来看，修正改落去咯。咱即摆是何在想？联合国的这个承认的证件。啊！伊咧是中华民国，咱这样是中华民国的吼。好来，咱换一只美国护照，因为咱那时候是美国为和平的领土，咱是美国为和平领土的，即个在备战的那叫做人民。所以咱就爱是来爱咧，
用美国护照，不是用旅行证件。你当时的琉球，这是有阵啊要出国，干那要去日本落单件，我用旅行证件。那你嘛是咱嘛公民，你爱用美国护照，你干嘛别吃啦？所以这也是那叫非常清楚，这秘书长的啦。我今天这里讲，我本来一百七十七了，才变成空变十五。哦，啊，连接台湾，哦，啊，这这本美国护照，哦，好，啊，这内容内面呢，哦，啊，以内的就是啥呢？哦，啊，这英文这中华民国的，哦，这也无啊，哦，因为护照，起码吼，看得懂，看懂三问题啦，哦，好，无咧承认咯，啊，这去中国，你若去中国做中国人哦，啊去啊，台湾的的护照是拢随个取消掉。一个外文弄的啦，家己讲啥叫我听到的？你旅行的导游讲我一个外文的，来去又来罗斯听到哦，那是新的话，所以要安怎去啊都 OK 咯。结果在换下中国的护照，到了变中国就转来哦，是咱家己护照事务所啥个取消啦？去中国特别刁工的讲的是哪？这人已经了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新的护照爱取消掉，用安尼啦，大家靠啊，对啦。人在中国叫做台湾移民的叫做居住证吼，做身份证。咱像我讲，诶，外国犯罪你也拢也去中国去，你看，也已经也五百几个人去啊，你看，一辈拢用专机，也不用专机，你也知，起码唔是哦，爱家己出钱哦。中国正无咧讲哦，你看，拢总会做几个，安尼几落百个，嗯，好，你看按一年外国拢送。这不好啊，有外宾我条件不好。我去干嘛了？反正一定要办美签就是了。结果现在呢，怎么搞的？中华民国的护照拿去 AIT 办美签，结果被归为是中国籍，这就发生在金门人的身上啊。那么福建省金门县嘛，所以 AIT 就通知美国学校说，把这位小姐的户籍改为 China。AIT 解释这是电脑系统的问题，只是福建省的金门、马祖都会直接归类中国大陆哦。就是因为护照本上的这行字“出生地福建省金门县”惹来一肚子气。一位许小姐打算赴美深造，日前到 AIT 办理美签的时候，因为护照上显示属于福建省金门县 ，AIT 的电脑系统直接把许小姐的户籍登记成为中国，还要求美国学校方面也得将许小姐归类为大陆籍，让人气炸。但是这个是不是太不合理？而且这乌龙真的很大。这个部分。对我们金门马祖来说都是心中的痛，实际上 AIT 这个昧于事实吧。当地民众不满，立委也抱怨国籍问题长期遭到吃豆腐，但 AIT 双手一摊，认为没啥不妥。如果是金门，就是福建省，就是30多年以来有这个情况，是福建省他们也有台湾护照这个。你们第一，不好意思。目的有一个出来的问题，我们已经尽力过来做出改善，那他们还会持续来影响。好，但是到就是说，它是一个电脑系统方面的问题。外交部强调争取多次，但简单的电脑程式问题却让金马地区民众饱受困扰，被逼着每回赴美都得充当一次大陆籍人士。专线转陈一凡 ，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安尼知啊，即卖中华民国护照是哪样护照？我有甲你讲一条规范在，你即卖用，那二十八小时听着，银行另外一方就听，又马上已经共签爱护中国，所以中国这个接水较接电，所以伫厦门起一个桥来甲接到这金门的时阵，美国来发动了，你咧共接啥？这条在刷落去，金门阿妈做美国是不爱抄哦。但是你中国亲拢打好你个，所以迄转过来，即卖来美国接。所以这经营大家爱知影，台湾是台湾，中国是中国。金门妈祖是中华民国的，但是即卖还是叫中华人民共和国继承伊，还是变做伊中国的，迄引导的代志。有人咧讲中华民国、中华台湾，你来等于等于恁的土地金门妈祖无了，但是迄等于也是变成伊。伊即卖讲要签这条对象。也不在协议干这种的和平交流，哎，你家己的代志，你家己国内话，恁当然是中华民国甲共产党甲国民党相骂，关于战争的领导代志，你家己去扯，甲台湾人无关的。
所以我在吃就是你起码已经中华民国你要跟他抗议，你跟他抗议，你叫台湾人跟你抗议，台湾人跟你抗议什么？啊，这么多人在乎你吼，所以台湾人也变得这样台湾人，过咱台湾人惊死，过咱台湾人下我嘞，美国承认，全世界承认对台湾民主。所以今天是呢，我这后天反正大家分析分析啊，我想把各家，哦，这后天反正今天后天反正叫我大家。啊！你若是会使等于恁的手的去服务付出，哦，你就是即落在台湾民政府的成员。咱台湾民政府即落要七件，我拄好咧讲的，不再是有甲大家讲。来了招呼，来了瞧，你即马来服务好，讲服务好，哦，非常的感谢大家。啊，你看我们台湾三 U 的嘛。